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今晡日福喜來呢個節目。尤其鑼鼓演義講吼，一打鐵二碗飯。唔知大家有聽過冇？講到呢個鑼鼓演義，大家是會知哇，打鐵度該東西有隻石頭，其實係當蟲樓嘅一隻頭顱哦。今日啦，大家都了解嘛？個咧，老打鐵有關係，老。倆鐵做出來個東西有關係，係嘛？個東西咧，生嚟分享你個內邊，伊可是咧繞牆個係你打鐵個提上台傳音，係你個盧潤義分享。大家好，我是盧韻如，很高興來到這裡。耶，歡迎韻如哈！大家講到打鐵第三代，突然看到韻如會嚇一跳，之前是我們的打鐵第三代。嘿，你個提上台韻如，該聽得最少個，你個聽一套都係嘛？啥嘞？盧少吉分享。大家好，我盧少吉分享嚟到兩位哈。同大家打嘴鼓。來兩位打嘴鼓。嘿，真挺好，這個盧爸爸，這個你是一個。聽一推給打鐵人，對不對？嘿，你的人生新快樂吼！哎，生日快樂！係啊，你看見大家好，我盧少吉就很開心吼，請開朗嘅打鐵人咁講吼。我剛才講打鐵做出來的東西，其實你講的係你現場看到嘅東西，這都是鋼做的，對不對？真正的鋼做的，哇，那個硬度非常非常的高。好，而且你基本有要提到的小改改，我們說一種技術，一種作品，好，一種工匠的精神。什麼哈？所以一個其實你講一下，鑼鼓演義是剛才盧大哥教我的，一碗鐵二碗，一打鐵二碗飯，什麼哈？一打鐵一碗飯。冇錯哈。好，現在介紹這之前呢，我們先講一下這個，講一下要給鑼鼓演義，你是聽爸爸講的，你要不要分享一下？分享一下。對，這個是你係講爸爸讓我講。哦。所以你將學兩個技術啊。哈哈，意思係講，這種是打鐵嘅技術，輕鬆有嘅。錯。對。因為要學技術啦，高一農業社會哦，做愛學打鐵啦，因為做木匠，佢全部係技術活、技術活啦。哦。佢做一年嘅嗬，你上班嗬，我一年你上一年的班嗬，冇幾多錢，但是打鐵的，它的10倍。哇！因為那個時候係做公務人員，我聽說幾個萬多錢。200塊啲啦。係啊，所以可能做要做1年就有誒，做嘛？1、2年就有誒，所以講給他收入很可觀。不過這也表示說，高雄市那個時代其實技術很重要。他講的就是，剛剛爸爸有講到木工，就是你把一技之長學在身上，你就永久就做這種樣嘅事情嘛。好，更多亞呢，為什麼要先這樣講呢？其實就要回到。兩位是來自於中壢，從嗎？中浪營哈，很驕傲呢，對不對？為什麼？因為中浪給打鐵很有名。錯。對，要不要紹介一下？我知道中壢有三寶啊。係啦，中壢三寶就書童嘛，牛肉麵啦，還有就磨臉嘅。係啊。大家的三寶，竟然我們有個三寶是鐮刀哎，對不對？對。所以講一下，那時候喺中壢打鐵的榮景。榮景大概是很久了啦，在我爸嗰個時代哦，打鐵山都有8個件啦。哇！8個件，它的龍頭，它的底下中心位置才個新街廟啦。新街廟旁邊有一條新街溪啊，嗰條一條溪啊，溪裡面有一個潭水啊，一條潭啦，他們是這樣按樣講啦，我爸爸嘅時代是這樣講，所以水質不錯啦。做嘢多較利啦，有講法啦。所以你看到100人間嘅打鐵嘅，就第嗰種是務農時代，所以那個時候也算是那個打鐵一條街，也算是總嘛算是產量很多。因為嗰種是，因為青島你都會來這邊買，來都全省。農業社會係佢哋會送嚟邊買。韻如一直點頭如搗蒜，是真的。就說那時候其實。因為可能那時候那條街上大家的工匠的技術親厚，或者說等於是其他務農的人也是要來到鴉片同大家來買，對不對？因為一定要來，而且要來邊買，因為家做嘅東西冇共用啦。阿哥來講，中南部掘貨嘅嘅貨嚟嘅，全部係來邊掘貨，批貨啦。真的很特別呢。為什麼？我意思講，為什麼唔喺中南部有？他們中南部冇在做咧。我才做了啊，所以真的是榮景哈。不是說傳到亞哈，當然會隨着時代的變遷，慢慢的變。所以你們算是目前還有在傳承下來的，當時榮景留下來的其中一間店。對。嗰種時講，因為有轉型了，還有吼磨臉的，是因為機械化取代了，才沒有磨臉的。那國貨全部機器吧。
真的。去神呢，你用速攻嘛。不是有句话吗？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苦，因为大家都弯腰，镰刀爱用割毛的嘛。从我们讲的机器类的时间，给这个生意就会受到影响。这已经没法度的啦，这机器当夹啊。哦，取代了嘛。是。所以说要转型嘛，吼。嘿，所以要转型啦。那怎么办嘞？要转型啊，做成往这个厨房用到去啊。一般杀鸡杀鸭啊，有个。啊，你怎么那么聪明？有没有按紧哦？没阿爸叫阿做用型啊，你别唔对啊，都爱用型啊。你有听到爸爸讲的意思吗？我爸生我就是这样，我就是这么聪明。没讲聪明啊，是踏实啊，踏实啊。唔系啦，人家真年轻聪明啊。哦，阿弟嘿，该做讲吼，该做讲有转型多厉害的时代，有鸡眼了，鸡眼了。哦，有这个鸡眼。我觉得有远见。有眼见，心同你可以熟悉了，你讲你就开始做厨具，全部熟悉啊，总得出来一件。哎，手枪枪没做了，没两件，没了，做人家一件是寄出来贩卖了，给没做了。哦，那我要拍手，要放鞭炮，哇，你们真的很棒哎！因为有传承的时间，给两次讲，我传承下来时间讲，阿爸要讲按照做咧按就吼，给两次推广转来啊，要想讲哎呀，咱唔去做咧，有按想法啦，就是讲，如果你按好思念啦，哦，就蛮讲了，你讲要都会做出来。唔会棉，唔会触吧？没有一年四季衣服有东西的啊，一年四季，你要做好两个型的就唔会变。哦，吃足的就吃足的，哈，剁个煮的，剁鸡鸭就剁鸡鸭嘛。家庭用个切水果嘛，刚好，你做一种型的，哈，按就可以买片填下。所以讲唔会棉，唔会触，没有库存的问题啦。乃是说爸爸除了踏实扎实，也是很有远见，然后又就是知道。这个是可以长期走，因为每天都要做菜啊，对不对？有没有哇？今年做，明年就不是粥，这种东西还是会有一天还是会坏掉嘛，对不对？还是它就是一个会一直使用的物件。对，它都每次都要使用的。好，而且这个转型到厨具之后，然后又厨具那时候厨具一开始转厨具的时候也是人工，错吗？人工。这两次全部靠有人工做，爸爸那个时代就转都做厨具的啦，佢有做啦吼，但是多眼啲才做机器化的啦，它较机器化、机械化了，因为量较大啊。哎，卢爸爸，你有那种熔井的时候，那种打铁的画面，是真的就是就这样子这样打，你有自己亲自按用打过吗？我是不可能去打了。为什么你知道吗？为什么我讲给你听？我们是看他这样辛苦，我怎么会去打？后来我要改变这个思维啊，说用机器来生产了。但是呢，也不能舍弃说那个打的那一个部分哦，只是说把打的这个部分啊，打一个部分啊，改成机器来打。啊，哎，莫跟你一打，我就要打了。很有趣哈，你看爸爸讲的故事真的很有画面哈。你是不是从小就在旁边可以，就是跟着爸爸一起按用？周 C， 一起做。对，就是小的时候，他们不会让我们做危险的工作，所以我们就比较是在包装这个地方，把做好的成品，然后一只的装起来，放到箱子里，这就是我们小时候的工作。那以前不会觉得说，哦，我们家做好多刀子，长大后才知道，原来我们家做好多刀子。哦，真的，哈哈，所以其实。爸爸给黑第三代，你有想过他会接手吗？我不会想过嘞，我不知道。那时候我想说，我总还有想过，什么你接了有点格格不入啦。你蛮讲那个是好像是无数代用的啦吼。我说那你就靠你讲有兴趣，你就来工厂，哦，去慢慢来学习，哦，因为看你做了有兴趣啦，哦，有兴趣了还有。比如讲开发那个文创啊，文创一定是看不了解那个区块了。我说你就可以宽容的做，你就自由发挥了。你真的很爱他哎。不是啊，自己的女儿不爱谁啊？你问的问题怎么奇怪的？爱医生讲，不是爱医生讲，爱他是一定的啦。爸爸爱女儿，爱医生你爱他的意思是说，你看哦。你就算内心会觉得 Simon 你为什么要做亚件事情，不过因为爱，你还是给他很大的空间。意思这样讲，黑公你会做你就轻量做，你就按做。我是不是真的很支持你？好像没关系，不过我希望你开心。对，你做的欢喜，有天气轻松哟，对不对？我最早的目的就跟他讲，你要做的开心就好。哦，好，做一点，我有跟他讲。爸爸有这样讲吗？我说你一定要做的开心，因为要做东西是这种硬邦邦、很冷的东西呀。
但是有兴趣就今后就会快乐啊，没兴趣你才会快乐哦，啊，快乐就好啊。唔会，按同你讲文创商品就会有温度嘅东西，对，就会有温度嘅东西。错。好哦，其实发展到第3代，我们刚才稍微同大家的分享一下，其实打铁的荣景其实有按用嘅高厂吼。大家咧聊一下咧，啉下茶，因为等下总会好好咧讲一下倒带提上台很容易咧发展，听一下你嘅故事。东方宇宙在绕墙头，你中了打铁改听你推到提上推改熬音，或是就是专业人士专业因史推到聊天，让大家的分享吼。只是因为头摆走农业社会嘛吼，农业社会，所以其实掠到个加拉佛其实非常个重要，所以打铁当然是动好个技术。不过天然系统个进步，当然你要经改变。到爸爸在系统也是这经有走在改变。不过回到女儿这边的时候，其实又做了另外一个改变哈，因为。现代人的生活方式已经不一样了，对。可是我觉得这件事情技术能够传承，然后再做改变，这真的是很棒的一件事情。来分享一下，你为什么会想要接手这件事情？因为我一直其实大家应该都像是人生的路上都会迷茫，不知道自己要做什么。然后我也在外面。做过很多工作，像是业务助理啊，或者是厨房也做过厨房后厨，然后也有去当过导游，然后花了很多时间去外面寻找自己想做的事情，但是最后发现其实我很喜欢做手作。那我们家自己就是工厂，那我为什么不做手工刀呢？对，然后我就回来创立了石刃这个品牌。那我们石刃这个名字其实是有寓意的，石头是人类的第一把刀，那我们希望可以成为你手中的第一把定制刀。那因为就是经过这一些就是人生的挫折，然后决定回来做这个。哇，你做过的工作真的很多而且很不一样后厨。导游，对，所以你真的是很努力的去在这中间探索，到底自己想做的是什么。我的意思是，有一种人就是MD 爱做嘛MD，你有个目标。好，记唔起哦，记 MD 爱做嘛，我什么都去做，马该就会做，就这个我不喜欢，这个不喜欢，要干不中医。我觉得这个很珍贵或者说有按有个高场地过后，你就觉得说你喜欢这种手做的东西，然后。当然，这个手作也刚好是你可以接受的、喜欢的，然后你在这中间再做改变，对不对？好，太改会底就是先从有青豆真银黑叠厨刀，它是真正用的，可是也有好可爱轻邓以翔的文创小刀。刚刚叠样样盘给谁一拿出来，大家都说我想要，爱香爱，所以这个也算是你。这是也算是一个你回归的契机吗？就这样讲吗？因为之前我们有跟中原文创园区合作，对，跟那个中原大学的学生合作，他们来参访认识我们在地工厂。那他看到了我们很多的材料都不要了，因为没办法再制，对边边角角的材料，那我们没有办法回收。他们就说，那我们可不可以拿回去看，可以再做成什么？于是就有这个小刀吊饰产生。那后来因为就是我也曾经从家业离开过，那后来因为因缘际会。一个朋友就问我们说：“这个小刀真的很可爱，有个活动需要蛮多的，那你有没有这个兴趣要接这个？”我就觉得，我想接，我也很有觉得这真的是一个人生的转折的契机。原来我真的就是要做这件事情，因为当时也正在寻找我到底要做什么，想说再一次离开家业，说再去寻找看看会不会还有更适合我的。结果没想到这个契机让我回来家里了，就继续做刀这件事情。那一次订那个文创小刀是订多少？600只小只的。哇，那时候已经有这种比较简单的，就是那时候中原大学的学生文创的，对，他们回去就先做了一些，就是很大版的，比较粗糙版的，对，那一些，然后大家看了蛮喜欢的，其实都清定一下，就说想定制。
然后就600把，你就觉得好，你就接了。然后在这个钩场敌度也再一次的确立，其实我反而变成一种我可以这样做，对不对？那一次的那个600把，你就已经先开始做改良了嘛？就是你那一次的出去的那600把就已经这么精致了。因为在600把之前，我们也有跟就是其他的社团合作过，那些合作就让我自己觉得，我们好像可以，可能因为工厂出身的，所以现在会知道要量产这个东西，所以我们就会开始改良，什么样子可以让它更快速的做好，然后也比较精致一点。是。所以卢爸爸，给梁时期同意讲，给他做600把，600把按用给小刀的时候，你给心情很好我讲不可思议啊！有没有按样东西有你爱啦？讲实话啦，我想讲，我专业要做多，应该做嘛个啦哦，冇把适用哦，可能给我也是把我哋做吊饰用的啦。就是你讲日本把欧米亚叶啦，超，你跟爸爸今天我想，他说我觉得我想嘛，我以为说怎么会这么多把？说不是，我想要做这要干什么？对，也可以来用你怕啥就你胸唔多吧，大家都抢着要，黑不黑？嘿，错。对啊，你这个要挂在你的包包啊，那边你给不给来留？刚才那边有个包包，错，腰包啦，腰包。对，你就不用这一片呐，对，而且我觉得。文创商品很有意思，你可以赋予它很多的温度跟生命，因为在现场看真的很漂亮，大家看到都好想要啊。而且你要不要介绍一下，它是真的有功能的？对，就是我们的小刀吊饰，它不是只是就是吊饰而已，它可以真的挂在那个包包上当好看以外，它还可以避很多东西，像是粉红色的，就是粉红色，像是粉红色的，就是那个。斩桃花的小刀，斩桃花，我们大多数的人应该都有经验，就是男生如果可以碰到一朵好桃花，是一件很幸运的事。我其实有想过这个问题，因为泰嘎就会秀嘛，桃花是要招揽好桃花，可是我怎么样斩呢？因为大家不要忘记，这是一把刀，你没有办法招揽，你要斩桃花，斩什么？斩后给桃花，烂桃花，可是粉红色的，而且很可爱哦，背后还有一个。你还刻了一个英文字，对，我们可以就是打刻印上去，自己打刻印上去，所以上面也可以有刻字化的字，可以刻字化，哇，打名字吗？也可以打名字。对啊，要做的有年名哎，可是说你掉了，别人也会说有别人的名字，对不对？说不定就有桃花来了。哎呀，对，那你刚说什么颜色？还有什么颜色？然后还有很像是。咖啡社会是对不良习惯，因为现代人好多不良习惯，但是喜欢玩手机玩到天亮，这是不好的习惯。斩不良习惯，中美关贴丢给树基耶。那还有什么吗？有什么特别要介绍的吗？颜色？就是还有斩黑色是厄运斩厄运。对，因为我们都希望可以有好运嘛。那就是希望可以顺顺利利这样子，平平安安。不过在这边呢，有一个小刀我一定要介绍，就是这一把，哇，大家真的要小心。这一把是一个钥匙圈，对不对？你看它做的这么漂亮，这把是真的可以用，真的可以用。因为大家都说哇，你的小刀这个真的可以用吗？我都说不行。然后问到后面，我想说，那是不是真的要做一个可以用的？对，所以这是一把可以用的。泰嘎。你可以拿着去切空心菜、蒙菜，你还是切，它可以割，它可以拆纸，它可以像拆信刀一样，对不对？那它好可爱，你看它就会传统给菜刀的样子，对，都给用的嘛，超都给用，都给用就会按用给刀，因为你总不能拿水果刀都给用，那这个是一个有分量的，对，不过它都干用是啪啪啪，对，它只是迷你版。对，这个应该也很受欢迎哦。什么？哦，而且最近那个微缩模型越来越流行了，也可以拿来，真的可以切空心菜，因为微缩模型越来越流行。对，也是没错啦。好，那卢爸爸，你现在有接受这些文创商品，有吃都清脏掉吗？有啊，他有他的创意啊。我们刚开始不懂哈，那现在懂了，对不对？抹料可以来多个产业哦，而且大家不要开玩笑哈，这可是有一个很好的。这应该是真皮的皮套哎，没错，才会安全呢。才会安全。卢宝这很务实哎，对，就务实的看行业嘛。一开始说俺们太敢为要做买，现在说这样才会安全，有没有？这个哇，爸爸通你大追顾真的挺有意思哦，你朋友很多。大追顾呀，你是不是青岛的朋友？我朋友姓多。真劲哈，中立该不会一条街都你给朋友？中立姓多，你看那个运动一直点头，爸爸朋友很多哦。哇，如果你家如果是可以开放不太敢的泡茶给，有没有？
就后面打铁，前面泡茶的假设，你前面应该是上班啦，就会讲有做那个，哦还在广告那个有要机会的做个类似那个我们的，叫做观光工厂啊。好棒，因为这是我们很赞的工艺耶，对不对？先讲一下，我们还有 DIY， 对不对？周某，有一些人可能他也跟我一样很喜欢手作，那我们就开发了一个就是 DIY 的，可以带回家自己做，自己的斩各种不好运的刀子。我懂，我挑一个我自己，我想斩厄运，我就自己做，然后我可以磨，有个沙子，都得磨到。你爱怎么磨就怎么磨，对不对？磨到你自己觉得很疗愈，对，充满黑暗有个关系，可以疏解压力了，疏解压力哈。对你这些文创商品，不过对你来说其实有个很感人的故事。对你来说，其实刀跟饮食是一个紧密结合的，对你非常紧密的结合，所以你觉得一把刀，一个故事，一道菜，一个家庭，就是每一个，像是我，就是我自己的一道菜，是来自父母的爱，就是他们很常，就是在我小的时候很喜欢煮猪肉稀饭。那对我来说，那道猪肉稀饭就是家的爱的味道，父母给我的爱的味道。因为他们以前可能就是做生意感情比较不好，可是他们感情好就会上市场买猪肉，那我就会觉得。因为我都睡到比较晚，所以我没有去市场。但是我会吃到猪肉稀饭，所以猪肉稀饭对我来说就是一个很安心的味道，会让我想到原来我父母现在很恩爱这样，然后很温暖的原因还有因为稀饭是就是吃进去的时候很舒服，然后就会让我想到父母其实他们很努力的想用他们的方式爱我们，那我们就是认识他们以后，不是说他们把我们养大，我们就会认识他，而是要去真的认识他们，才会知道原来他们已经尽力表达爱了。所以那个猪肉稀饭是煮给大家都可以吃，对。但是你醒来的时候，你就会吃到一碗热热稀饭，就知道他们两个现在感情还不错这样子。然后我们就会觉得说，这就是他们的爱。我可以问一下，那个猪肉稀饭，猪肉是碎碎的还是一块一块的？碎碎的。客家人就爱用，他嘎你跟猪肉稀饭就会碎碎的，你不要给我一块一块的。不行。问最后一个问题，古颂你去煮猪肉稀饭时，就会给两时没有吵架的时间，从某爸爸。心情浓厚的时间。心情清厚的时间，去空安去买猪肉，回来煮猪肉稀饭。哎呦，好，你看下面都有问图嘅故事，还有乜嘅故事咧？大家聊下，你等下就再嚟講。哇，锦谢也东豆盖故事哈。不过现在我们好好来介绍一下我们现场的刀，我觉得太漂亮了。我这边看到的是成品，对不对？好，每一把刀都好美，而且每一个刀柄都好精致，就是一看就是很精致的刀，然后很漂亮，然后上面都会有，就是你知道，你就会觉得它不是实用而已，它非常的好。它非常的美，对。狗头两片呢，还有在卢爸爸前面那边，所以你们的刀是可以客制化的，对不对？是怎么样？先选木头，也可以先选你需要怎么样的刀，然后你再做组合。对，因为没有装起来，大家不会知道是什么样子嘛。对。那我们就有一个方法，就是我们有各种刀型，让你去对各种的刀身。木柄对刀身，然后你就可以试装看看原来你喜欢这种形状的。那喜欢了以后呢，确定了这形状以后呢，我们就会可以选木头，像是这个是稳定木，对，或者是紫苏木，然后把它变成你喜欢的样子，像这是半成品嘛，对。哇哦，而且这只是你们一部分的木头哦，对，超毛还有青铜抹 Q 给梳头这些做刀柄，对不对？对。而且其实我刚看到前面3个那个是木头颜色，就是咖啡色，中间那个下面那是铜，对不对？对。哦，所以它漂亮，清讲。它是就是可以各种客制化的。故说黑公矮熊买一支吹刀哎，我就先选我要买个洗球，买个给用，对，然后我再挑一个我喜欢的。哇，这你自己这样，那你做菜起来会心情会情厚呢？你就说哇，这个就是好像是我专属的，对，专属呀。然后你就会很珍惜，对，所以就会你供一把刀、一个故事或是一道菜。你最近应该也有收到蛮多客制化订单，有，我们也就是刚完成一个对一对夫妻他们来体验这个课程，是谁送谁？
老公送老婆，但是老公比较会做菜。哦，所以他送给老婆的原因是老公也是送给自己啦，但老婆也想用。对。所以是菜是水果刀还是菜刀还是？是菜刀，然后他们选择像是这个形状的这个形状的刀型这样子，是然后他们就因为厨师他本身是有厨师的经验，所以他自己设计了他自己的刀柄那像是有一些没有经验的人，他可能就会需要一些辅助来去想象他自己想要的刀。而且他送给他老婆一定也有一道菜的故事在里面。他们做了一个有写了一个关于他妈妈过年的菜，让他那位先生知道，原来他妈妈的爱是长这个样子。哇，我都要哭了，好感人哦。所以因为一把刀真的可以用很久，所以希望这一道菜跟这一把刀可以继续传承下去。我必须要讲，就是因为法宁华人社会，我们的饮食非常的丰富，所以爱到去吹卤青豆，除了客家吹，有冇用去吹？给法宁表达爱的方式，真紧客家人很嗨嘿。就是你游子从外面一回来你是豹嘛，你以为是抢锤吗？你以为是亚吗？我就是煮一桌丰盛的菜，他一直叫你吃，很饱还一直叫你吃，因为那是他表达爱的方式。他的爱都在那个菜里面。同每个人冇共用，每个人唔会讲煮一桌菜，可能是吃披萨呀、炸鸡啊用，他可能会嘴巴讲出来。你讲他讲你还法你，他真的就会用这个方式表达。那个满满的关心跟爱，中国人做就会按油回来，我煮会吹，油脂抽毛你想看煮按用个吹刀诶，就跟食物有连结，所以你有一把这个刀，你用那个刀去切那个肉的时候，你知道那里面那每一片肉，如果是猪肉稀饭，那每一个碎肉都是你满满的爱在里面，就会按有个感觉，抽毛哈，客制化哇，真年轻脏掉。可是这个过程，你们因为。爸爸刚刚有讲，也希望是观光工厂，所以你们这个制刀的流程，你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嘛，对不对？其实我们的因为这个有很有趣，对制刀的过程呢，其实刀子来的时候会是像这样子一大片的然后我们就会进入一个裁切机，然后裁切完了以后呢，我们会加热，然后再整形，然后最后呢，我们会让它降温，让它到那个需要的硬度。最后我们就会开始打磨，然后让大家知道就是一把刀的制作流程。OK。总共要22刀到27刀，总共哇，但是它是说大致的告诉你而已还有一点细节啦，但是细节那也不太。那制成要多久？比如像你客制化一把刀要几个时间？我们可以只做，就是从头到尾的话是4个小时。他就是自己设计、自己制作4个小时，但是我一天就可以拿走了之类的，一定要一天，你就做对。但是也可以，你有一个想法，但是你不想做这么多，那我们可以先帮你前置作业，你可以2个小时就完成，或者是你有想法，你也知道你要什么，你来直接定制画好图，或者是把你想要的图给我们，我们就可以让。你直接可以10到20分钟内做完这样。哇，只需刻个自己的字。可是卢爸爸还共食材饭，对现场看到按用个刀我觉得这一把刀可以用很久很久，不会废铁的感觉。原因是讲一般的家庭全部用的时间少用啦，要唔讲的，都过夜的话，大家庭啦所以用较强啦。你那边有个故事，有应该就小姐结婚就来买啲公司都差不多要50年的啦。幾多頭70人先至做那個我講買幾多嘅，幾多嘅啦，拿來幫我看啦。你都民國52年做，不60年做，要不50年嚟就不動了。結果我就跟他商量嘛，你幫我揾個新的本，我就擺在我的櫥窗上啦，把它做成一個紀念。一定要。那邊有寫民國53年制的啦。聽錯愛，那就把它當成一個故事，說讓這個刀那做出來是很用心做了，而且是在你們家買的。對，你知道那種感覺嗎？就黑長業你們第一代的打鐵的時候我就來了，現在70人塞完，回過來說這你們當時做的刀，太好了，你看這是一個多棒的故事，
这么，所以说很多刀都用很久了，很多用我们刀都好几十年的了。哇，你知道为什么会做那么好用吗？因为它做的工序很太棒。好，对，节目进行的很快哦，爸爸，你对他有没有什么期许？我希望他继续加油啊，因为他有这个兴趣，爸爸也会鼓励他了哈。未来的路你要也靠你自己了哦，我后面辅导你啊，你有什么需要爸爸的也会给你好好的跟你支持的哈。你自己有新的你就要自己去发展。我也会提供你一个新的意见，可能我看到好的，我会告诉你。我也是慢慢要有年纪了嘛，要慢慢退休了。好，慢慢去传承你的东西。爸爸很感人哈，我一问他立刻就讲了哈，完全不用想哎，真的就是就彼此你觉得我就是支持你。他刚刚的意思就是我成为你的后盾啊，对吧？对，那你呢？你未来的想象跟规划对于这些？就是希望可以让大家都可以找到自己心中的那一道菜，可以让你传承下去，在思念那个人或是那个时刻的自己的时候，可以抚慰自己。因为实体店面跟品牌的宣传也可能是下一步一个很重要的下一步，对不对？对。好，以后就是移动某 K 实体店面就可以看到一把这样的刀，而且上面写53年制，对吗？53，对，2025年制，我觉得一定要那个，我觉得它太重要了，对呀，对不对？很重要的东西。而且我觉得很重要的事情，唔但讲嘿，那就春节就听说 O A 有吗？好，工艺的传承听说 O A， 我觉得最重要的事情是也不太敢。看到台湾刀艺的就是这些工艺是多么的棒的一个技术，是不是这样讲？还有一点，如果有没有传承那样的东西，它不简单啦。还有一些像实体店面跟品牌的宣传，这是我们刚刚的下一步了。然后我觉得很棒哎，爸爸，你看第3代有一个女将，女职人，对不对？对，女工匠，而且要超越爸爸了啦。对，有超越我，他思维构思都很好。对，被超越应该没问题。应该的，青出于蓝胜于蓝嘛。对不对？难怪朋友很多。好，以后开观光工厂前面如果泡茶的话，我们家前面会排队，真的。希望如此了哈。抽号码牌才可以。抽号码牌，真的会同卢爸爸喝茶，很容易。不过基本以前是东风也东港车龙沙走对雷斗鸦片，然后大家都分享，而且都谈到动都很温暖的故事。然后大家地讲，其实赌中啦，特别有一条街有把人给打铁给掉，打铁是曾经这么重要的一项技术。不过了这技术冇得睇，了解定期落去创新下来，不很好都赶紧看到，还有冇用该发展。祝福大家，好不好？下次带更多的作品来，什么大家，睇定下咧，绕墙呢個鄉親們強下咧做認同了。繞牆大家來到不起來呢個民宿勤雜，還有天日客家電視 YouTube 頻道，還有老兩個樣片勤雜分享出去俾大家哦。